元旦当日晚，歌手曹格和老婆来港跨年，带老婆的朋友相约狂欢。身穿喜庆的红色上衣的曹格手持香槟，表现兴奋，频频举杯欢呼，离开的时候要朋友的搀扶才得以正常行走。据网友透露，他们一行人玩到凌晨一点多才离开，曹格当晚喝得脸都红了，而且眼睛都眯成一线，离开时看见他有点走路不稳，所以男友人搂着他肩膀离开，他一边走一边嘴里不停说话，虽然有点步履不稳，可是看神态还是清醒的，